下面一起来了解秋天最值得给宝宝吃的水果——秋梨。秋天是一个色彩斑斓的季节，金黄的稻田、火红的枫叶、湛蓝的天空，构成了一幅美丽的画卷。在这个季节里，秋梨也悄然上市，成为人们餐桌上的一道亮丽的风景。为什么秋天是吃梨的好时节呢？这不仅是因为秋梨的口感清甜多汁，更是因为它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健康益处。秋梨被誉为百果之宗，它富含多种营养成分。秋梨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等多种维生素。这些维生素对于儿童的生长发育至关重要。维生素 C 可以增强儿童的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疾病。维生素 B1 和维生素 B2可以促进儿童的神经系统发育，提高记忆力、学习能力。此外，秋梨中还含有大量的矿物质，比如钾、镁、钙等。钾元素可以帮助儿童维持正常的心跳、血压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镁元素可以促进儿童的骨骼发育，预防佝偻病。钙元素这是儿童骨骼和牙齿生长所必需的营养物质，预防佝偻病。除了这些常见的营养成分以外，秋梨中还含有一种特有的营养成分——多酚。多酚是一种天然的抗氧化剂，可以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减缓细胞衰老，预防各种慢性疾病。同时，秋梨中还含有很多的膳食纤维，这种膳食纤维可以促进儿童的肠道的蠕动，预防便秘和其他的肠道的疾病。据研究表明，秋梨中的多酚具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可以有效预防癌症、心血管疾病等慢性疾病。秋梨中的膳食纤维也被证明可以降低胆固醇、控制血糖、预防肥胖等。营养学家也建议儿童在秋季应该多吃一些秋梨，以补充身体所需要的营养成分。那么秋梨的健康益处，那就是因为秋梨的口感清甜多汁，非常适合儿童食用，并且对儿童的健康益处很多，可以增强儿童的免疫力。秋梨中富含的维生素 C 和多酚等营养成分，就可以刺激儿童的免疫系统，提高身体抵抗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疾病。在这个季节里，孩子容易受到各种病毒、细菌的侵袭，而秋梨呢，可以成为他们的保护伞。秋梨的果肉细腻柔软，容易消化，不会给孩子的肠胃带来负担，还可以改善孩子的消化功能。秋梨中富含的膳食纤维就可以促进儿童的肠道的蠕动，增加粪便的体积，预防便秘和其他肠道的疾病。秋梨中的果胶等成分也可以吸附肠道中的有害物质，促进它们的排出。对于那些容易消化不良的孩子来说，秋梨是一种非常理想的水果。有一项研究表明，经常吃秋梨的孩子比不吃秋梨的孩子患便秘的几率要低很多。下面分享儿童秋梨食谱。秋梨的食用方法多种多样，可以鲜食、煮汤、制作果汁等。鲜食是最常见的食用方法，只需要将秋梨洗干净、去皮就可以直接食用了。秋梨的口感清甜多汁，非常美味。如果觉得鲜食过于单调，还可以将秋梨切成小块，加一些酸奶或沙拉酱，制作成秋梨沙拉，让孩子在午餐或晚餐的时候吃一份，既健康又美味。也可以将秋梨切成小块，加入一些蜂蜜和柠檬汁，制成秋梨蜂蜜水，让孩子们在口渴的时候喝上一杯，既解渴又营养。制作果汁也是一种很受欢迎的食用方法，可以将秋梨和苹果、香蕉、橙子等水果一起制作成果汁，
让孩子们在早餐或下午茶的时候喝上一杯，既美味又健康。煮汤也是一种非常不错的食用方法，可以将秋梨和银耳、红枣、枸杞等食材一起煮汤，制成秋梨银耳汤，让孩子们在晚餐的时候喝上一碗，既温暖又滋补。这种汤不仅味道鲜美，而且营养丰富，具有润肺止渴、养阴养颜等功效，非常适合在秋季食用。秋季是一种比较干燥的季节，我们讲，那么秋梨呢，是一种非常有营养价值和健康益处的水果，尤其适合儿童食用，既补水又营养。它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可以增加儿童的免疫力，改善儿童的消化功能。同时，秋梨的口感清甜多汁，又容易消化，非常适合儿童的口味需求。在秋季，家长们可以多为孩子准备一些秋梨，让他们享受美味的同时，也能获得健康。为孩子们准备秋梨，可以尝试不同的食用方法，让孩子们在品尝秋梨的美味的同时，也获得健康。就讲到这，谢谢您收听。